我要你大姐刷吗？我要你大姐刷吗？这刷粉红色的抖音1号是你大姐吗？对。交电费，今天好热，空调风速给我开最大，然后制冷给我开最低。哎呦，小子，我用得着你交电费吗？要交电费是吧？来，再走一次。要交电费。他大姐是现在男团里面大姐最多的吗？真的，最多的是吧？你要把空调开到几度？你说？开到16度吧，直接16度。我现在空调27度是吧？开到16度，开，我相信他。放。哎呦，哎呦！来啦！嘉年华来啦！我去！哎呀！感谢陈姐的家莲花，欢迎别问哥，感谢别问哥的2根抖音1号，感谢丹妮。哎呀妈！哎呀妈！这牌面拉满了。哎，停不下来了！什么？子宁，这是你大姐吗？这个78级的，78级啊！恭喜姐姐升级啊！哎呦我！等一下，她姐姐说什么？让子宁带着他的团队走出来，而且给他安排升降台升起来。你只要给我这个牌面，我给你看看什么叫。来，真的了！让我不出来，让你带着团队走出来，再上升降台来一次。我这升一台500块钱的，你要感受一下吗？你大姐发话了，1秒钟500块，升一次500，升一次500块，升一次500块可以。哎呦，可以。你们先让开，没票站一边去。什么？王林可以，可以，我们也要站升降机，王林也行。哇塞，下一个就是你。你先带子宁，先把你的团队带出来走个秀，走到升降台上，不要掉下去了啊，看着点边缘。然后我给你们升一次，来，让我们有请出龙浩街大舞台最大的牌面，3、2、1，走！加油啊！走！走！哎呦我！对，真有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喂！升！哎！感谢陈姐的家莲花，感谢美谁美菲姐的抖音1号，感谢陈文姐的宝箱传说。5号店人气又开业了啊！来，感谢我给他们跳一个，就在上面跳。哎呀！感谢小萌姐抖音1号，感谢丹尼尔公主丹青花龙，我去！感谢半颗大哥说豪华游轮。电费交完了，这还得升一次吧？一边跳感谢我一边升，一边跳感谢我一边升啊！你的意思还有吗？还有啊！还有吗？他自己说的。升跳升跳，来，他自己说的，不是我。走，我去！感谢吴小姐，抖音1号，还有，感谢木马公主永恒至尊，感谢小木马姐，停不下来！感谢73姐抖音2号，感谢美公主抖音1号。感谢地狱公主抖音1号，感谢莎莎公主嘉年华，感谢多多公主抖音1号。我靠，这面子太大了，那直接登上百强第1了呀！哎呀，我感谢我莎莎公主再次送来嘉年华，感谢时光姐抖音1号，感谢丹尼尔姐就。感谢我丹尼尔公主粉丝抖音1号，感谢
是，妈呀，100个！感谢感谢流星雨公主送来抖音一号，感谢莎莎公主送来嘉年华。收一收，电费够了，够了够了。导演把空调开到16度，哎呦我的妈！子民争取来的哎，啊，刚刚是27度。今天不用省电呐。这团队有面子，感谢陈姐、董一瑶。来吧，我要邀请妹妹了，邀请你最啊不对，哎，安送不好意思，差点说错话了。大人走。啊？王林也有，001也要站上面。哦，真的假的？我说实话，这得交点灯光费，这乌漆麻黑的，本来就有点近视，屏幕我都看不清。要上点灯光费吗？对，灯光费，把这个灯打开，全开，全开啊！他交完电费，你要交灯光费，全开。啊，这个团队好的质量。瑶瑶，哎，你还没出来啊？这是你团队自己说的，这他要上升降台，那就让他上呗，他有这。我让你上。银河系001现在直播间70，哎，不老走不老走，不能报人数吗？不能报，要违规。看好了，团队的面子就靠你们了啊！能不能升？等会，但是别掉下去，你们团队人有点多啊！3、2、1，走起！哎呀呀呀！男团银河系001。我去！我的妈！感谢时髦公主送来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 10啊！真爱抖音一号。哎呀，感谢妍妍姐送来的传说。我去！哎呦我这大长腿啊！30个！哎感谢心灵公主送来永恒之钻，感谢 C 公主送来抖音一号，感谢 M 公主送来乾隆3元。等会儿，龙来了！边伸边跳，感谢姐姐的大龙。感谢AI 瑶瑶男团再给他们跳个性感的感谢舞来。感谢3.水的圆送来的抖音一号。我去，哎呀妈，真有面子，可以吗？太有面子了。这把灯光给你开大了啊，看得清楚了吧？现在灯光开大了吧，王玲，够亮不？全开，这旁边这些白色嘛，哎呀，把这些灯也都开着，懂我意思吗？要亮到不行的那种啊！这个团队叫银河系001，瑶的男团。